新台北市万华昨天发生了一起命案，68岁的陈姓男子疑似不满被催缴租金，持刀砍杀78岁的严姓二房东。饭后他逃到新竹决定自首，目前全案朝向杀人罪嫌方向侦办。而根据社会局的了解，两个人都有在独居老人的列册名单当中，已经请社工协助警方厘清案情。陈姓范闲身穿蓝色外套蹲在路边，新竹警方接到自首电话前来了解，他说刚刚自己杀了人。儿子吗？什么事情？从台北犯下命案，搭车南下回新竹老家，但自知法网难逃，决定自首。新竹警方半信半疑，通报台北市万华原警，结果在民和街公寓二楼发现78岁的严姓死者倒卧血泊，已经没了呼吸心跳。范闲与死者之间为二房东与租客之间的关系，双方因租约的债务相关的问题而导致口角冲突。范闲遂持菜刀向死者砍杀。警方研判，两人疑似因为租金问题起了口角，死者因为失明无力抵抗，被砍10多刀，命丧住家内。根据社会局了解，两人都有在独老列册名单中，已经请主责社工协助警方厘清案情。那个许胜的那个杀死那个二房东，二房东是眼瞎的，早上大概6、7点钟的时候就有声音到要喊救人救人，可是没有人知道你在哪里，很多人听到都不晓得他声音从哪里来。台北市警方9号下午到新竹将陈姓范闲带回台北，由于他拒绝夜间侦讯，警方将继续追查，厘清犯案动机，全案朝杀人罪嫌方向侦办。记者陈冠勋、朱凤珠、吴其昌综合报道。